他叫什么名字？你还记得吗？就这样，我来到了大修前的最后一站——世界瀑布群之首伊瓜苏瀑布。我好像走完了这个阶段的旅途，又好像没有走完。其实阿根廷的这一路，7月最后环游世界的场景片段，总是会在我的脑海里起起伏伏。我们每个人都是7月，也是安生。我穿着绿色的一片裙，在这275条横跨4公里的榆林瀑布流中穿梭。红和绿是我旅途中重要的2种基调，当然还有一抹紫，它在土耳其等我。伊瓜苏的浪漫气息渗透自春光乍泄中，何宝荣买到的一盏印有伊瓜苏瀑布的台灯。而电影的结束却是黎耀辉一个人站在冬季昏黄的孤寂的伊瓜苏瀑布下。但今天的伊瓜苏瀑布却是清透的，像一幅从天而降的恢宏的山水图。自由轻快的水汽落在了我的发梢和脸庞，魔鬼咽喉处轰隆的声音似乎吞没了一切，将有的人永远留在了昨天。而在伊瓜苏瀑布旁，彩虹水汽笼罩中的每个人都仿佛获得了新生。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黑兔，现在已经是第2天，22号了，星期天。看，果然今天的天气比较好，对不对？但是很奇怪，同样的时间段，更好的天气还是星期天，但是今天的人虽然也不少，但是没有昨天的多。是因为周六吗？他们周5来，周6玩，周日回家这样子吗？我还蛮满意今天的，还好昨天没进去。昨天票价看错了，是本国的居民610比索成人，巴西、巴拉圭周边的邻国的成人1680比索，但是国际友人的话就要2800比索了，4.5倍左右。但2800比索其实也还好哎，世界第1的瀑布也就80几块钱。Thank you。拿到了。哎，我发现呢，阿根廷的全国景点的票都是一样的，就是这种长条形的墨绿色的，这个图标就是那个景点的图标，能做到全国统一，也算是不错的。2800比索可以用2天，第2天来的话是打5折。进去了，哇，好可爱！就光了吧！天哪，好神奇！为什么今天的人这么少呢？是昨天有很多团吗？哦，进来了，进来了！哦，你知道吗？每当电影里面的场景化为现实的时候，因为少了滤镜，少了故事情节，多了一些商业化的气息，其实你整个人的感受都不一样。唉，又想起了王家卫的电影《春光乍泄》，真是一代人对阿根廷的那个画面的基础来源之一。那昨天跟大家说了有3条路线，我们就先乘小火车去到瀑布上端俯瞰，走了比较长的一段林荫小道，过来是餐厅，各种纪念品商店。对了，那段林荫小道没有什么特别的。然后这里是在干什么？是在买Jungle的那个竹筏的漂流的票，不仅在外面可以买，里面也可以买。还是顺着人群再往里面走，
这里就有分岔道了，一部分人往这边走，一部分往这边走。我就看了这里有个火车的图标，还写了一个 Central Station， 所以还是往有餐厅的这个方向走。原来这里就是小火车站，刚刚我们路过的那边有很多人在买票嘛，我以为是买漂流的，结果要是在那里换票才能进去，是免费的票。好吧，我现在又折返回去，可能就3-4分钟的路程吧，就在这里换票了。哎，这个队伍怎么排的？那个火车看上去真的很小，但没想到是免费的。今天人不多，但是换火车票都要换1个小时以后的。现在是10点34，它下一班最早的只有11点40，但好在它每15分钟吧，我看都有一班小火车。那我想，如果在这里白等1个小时呢，就没有什么意义。我就先去走其他站道。我就问了他，就是从丛林中间穿出去的站道要走多长时间？他说往返在90分钟左右。那我就预估了2个小时，我就让他给我弄了1点10分的票，回程是3点钟，所以我就先去走瀑布下面的那些小道。刚刚不是提到有一条分岔路嘛，直走的就是通往中央车站的，这里有餐厅等候区。向右边走的这个岔路就是先去其他观景点的 Green Trail， 我们先往这边走。哇，这里有一只紫色的蝴蝶，像树叶一样。太美了吧！在哪里去？啊，这就是丛林小火车。还要排那么久的队。这个丛林小火车比想象中的要丑，但是刚刚那个黄色栏杆上的蝴蝶、枯叶蝶还真的挺让人惊艳的。它竟然不怕人，而且一直停在那里。直到最后有一名游客路过的时候不小心手碰到它，就抓着那个栏杆嘛，它才恋恋不舍地飞走。是那个栏杆上有特别吸引它的食物吗？是它在吃油漆吗？这个丛林里面好多美丽的蝴蝶哦，而且都不怎么怕人。第一只那个像枯叶一样，但翅膀展开是蓝紫色的，那个颜色很让人惊艳。哎，这里可以上丛林小火车的吗？哎，我有点晕了。什么鬼呢？这里才是上车的地方吗？还是我绕了个圈又绕回来了？哎，这里也可以拿这个丛林小火车的车票的。刚刚跟他们在这里沟通了很久，终于搞清楚了。不是说回程有2辆火车，而是说去程回程都只有一辆火车，只不过 Central 那个车站和这个车站就是隔一站，你可以在那边等，也可以走过那条小路看火车穿过丛林到这个站台来上车，就是上一站跟下一站的关系。中间给了你一条林荫小道，可以看各种蝴蝶呀、植物啊，火车穿梭过丛林的那种感觉。那我因为想先步行去这几边逛逛嘛，所以我就预约了1点钟的这个火车到最上面。现在我就从这个通道，就是 Central Station 的下一站，走这个通道这样上去，然后这样下来。好，走了。就这条岔道，
就是走，不算最低吧，最低应该是另外一层，倒数第2低的瀑布道，然后再从倒数第2高的瀑布道下来，乘坐火车去到最高的瀑布道。好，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看怎么逗他过来。好了，哇塞，他们就旁若无人的在这里来寻找，是什么？肥肥的，过来了，过来了，哇！视若无人的走了。狸猫，哇塞，哇，一群，哇，这里还有，哈，好多呀，这啥？对，我还挺好奇的。天哪，看这是什么动物？刚刚围了我一圈，太萌了。看到美丽的不知名的小动物以后，就来到了这2个入口。这个就是倒数第2低的，这个就是倒数第2高的，但是一个连通的栈道，所以不会走回头路。就是这个道路，所以我从上到下吧，我又改变了我的想法。走了5分钟，突然出现了人群聚集，还有水流声，是什么？一个很普通的小潭呢。超级普通的瀑布啊，没啥可看的，继续走。为什么这里这么多人？这里有个团，怪不得。哎呀 ，sorry， 吓我一跳，这里有只蜥，我差点踩到它了，跑了。我刚刚吓一跳，它在我脚下，我一转身，它踩到它了，然后叫了一声。哇，这个丛林里面真是太多不怕人的动物了。哇塞，我看到真正的瀑布群了！哇，就在前方。那里就是这个栈道的尽头吗？其实大家不要看到这个瀑布这么小哦，它是个非常大的半圆形的瀑布群。在巴西那一侧可以看到全景，在这里可以看到这些细小的瀑布它们的细节。伊瓜苏瀑布群倾泻而下，形成了绿色的伊瓜苏河。好多人啊！哇，现在已经算人少的哦，所以运气好。侧面这个水流还是有点激烈的哦，那里有彩虹，看。现在是12点35分，我又回到了这一个车站。这一条完整封闭的道路，其实这个入口是不能进的，它是单向的，是从这个入口进。整体感觉嘛，是个好瀑布，但是没有那么惊艳，
而且离得太远了，就那种视觉的冲击感。在这里看这个瀑布群很壮观，对不对？但即使我站在这里，我看到瀑布，感觉没有这么密集，是因为现在不是它的水沛期吗？所以再等半个小时，去到这条魔鬼的咽喉的俯瞰，看看能不能感受到吧。但我觉得也估计很难吧，因为我刚刚在这个上面看瀑布的时候，真的冲击感特别的小，从中部看过去还是可以的。而这个魔鬼的咽喉又是在它的上部看的。游艇的价格9000比索，280块钱人民币。因为在这里面穿梭，从下面看那种气势磅礴的水感才能迎出来。好吧，那就再稍稍的期待一下最后这个线路吧。发现什么？书吗？你要干嘛？哇塞，这个直接上桌了。哎呦，我害怕你们。No。他们的转，哇塞！好，给我拿走了，叼走了。哇塞，这是峨眉山猴子转世吗？哎呀，大哥，我没了。这个，开始怕我的包了。哇塞，他们是缠上我了吗？就拿了一袋饼干以后，就经常到我这里来，看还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薅走的。天哪，吓死我了！小女孩被吓到了。哦，你看他。12点57分，我们进来了。1点10分的这班火车，我排到了前面吗 ？China, you here Argentina? You can speak English, right? So you habla no español. I wanted to learn maybe next month in Buenos Aires. Yes. Yeah. 1点过7分，这辆小破车准时到达。大家都没有戴口罩，我也没有戴。不知道坐哪里了啊？到后面吧。出发了。怎么还没有出发？铃声都响了。出发了，1点10分准时出发。我这个到位。不过还好我在2节车厢之间，所以是非常好的一个视野和景观。